刚才呀，看了一个新闻，真是让人气愤。广西有一个妇幼保健院，孕妇去医院做产检，结果呢，把人家的 B 超单给改了，怀的双胞胎给改成一胎了。为啥要改呀？那个孩子已经提前给定出去了，定金都收了，给卖了。你说干的这叫什么事儿啊？这叫人吗？这不是魔鬼吗？人家肚子里没出生的孩子被医院的这些人给定出去给卖了，你说那是一个人能干的事儿吗？门诊跟着做 B 超，那也不是一个人呢， B 超室也不是一个呀，大夫也不是一个呀，看起来这还是团伙作案。这人咋就这么疯狂了呢？啊，那幼儿园的孩子丢，中小学的丢，高中的丢，明着抢的，暗着偷的，拐骗的，现在连肚子里的孩子，没出生的孩子都不放过，就给人家偷偷的卖了，才判6年，是不是判的太轻了呀？我感觉这法律对这人怎么这么心慈手软呢？你说这一说，人们现在不敢生孩子，要把结婚年龄什么提到18岁，那是18岁结婚的事儿吗？那生孩子，那谁还敢生啊？千辛万苦生孩子，你看这个没生了就被人给惦记上了，那生出来以后多操心，多累人，多大负担呢？啊，多危险呢！现在呀，这不整治整治这些人，我看是不行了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